谢谢了哈。今晚上这么的喝的那些朋友大气不管是买的，加油。灾害对巴基斯坦和印度的农业影响很大，出口粮食要大幅缩减，甚至有
哎，这，哎，那个呢？耗子呢？这是么子耗子噻？这还过来的，哎，打两个过来的。天哪，你看这，水压到脑雾的来了的，好吓人哦！